最近，一颗名为天鹅的星际天体频繁在评论区出现，有说它是比3I 阿特拉斯大100倍的外星母舰，也有说它是来追杀3I 阿特拉斯的终极 BOSS。今天咱们就来扒一扒这颗星际天体，看看它有哪些奇异之处。2025年9月12日，天空中出现了一场让所有望远镜都始料未及的震撼奇景。自奥陌陌闯入太阳系以来，这是一个比以往所见过的任何物体都更明亮、更大的巨大天体。它那深红色的尾巴宽度超过了5个满月，它被命名为 C2025R2 Swan， 后面内容咱们就简称它为天鹅彗星。值得注意的是，它并非唯一的访客，目前另一颗星际访客3I 阿特拉斯已在太阳系里往近日点飞去，两个不可思议的天体一同汇聚在太阳附近，这究竟是巧合，还是肩负着某种使命？当天文学家首次将望远镜对准天鹅彗星时，他们本以为能像以往一样，根据经验预测它的行为。在他们的认知里，这不过是另一颗彗星罢了，或许明亮些，或许有些不同寻常，但总归遵循着相同的天体物理学规则。然而，仅仅几个小时后，这些自信满满的预测就被现实无情地打破了。天文学家原本预计会看到淡淡的冰冷闪光，可探测器里出现的却是完全陌生的景象，一朵巨大的血红色云朵在天空中蔓延开来。这既不是我们熟悉的电离气体发出的蓝色光芒，也不是反射阳光的尘埃形成的珍珠白色雾霾，而是深沉的红色，仿佛这个物体已经渗入了虚空。为了理解这一现象有多么不同寻常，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彗星科学的基本知识。一个标准的彗核就像一个脏雪球，是冰冻的水混合着灰尘和石头。当它靠近太阳时，热量会使冰蒸发，产生彗发、发光的气体晕，以及绵延数百万公里的彗尾。彗尾总是指向远离太阳的方向，被太阳风带走。这一现象极为普遍，但天鹅彗星却拒绝遵循这些规则。它的彗发规模极其巨大，仪器测量显示其直径超过9万公里，几乎是地球直径的7倍。想象一下，我们整个地球被那片红宝石色的雾霾完全吞没，消失不见。更奇怪的是，天鹅彗星的主要驱动力并非水冰，而是不断排出大量几乎纯净的二氧化碳。令人窒息的二氧化碳以每秒约70公斤的速度涌入太空，这就好比72升的汽水瓶，每一次打开瓶盖都会弹开，而且连续数天、数周不间断。然而，最令人震惊的并非它的大小，甚至也不是它的构成，而是它所缺少的东西。天鹅彗星没有尾巴，对于天文学家来说，这无异于一记响亮的耳光。根据物理定律，太阳风应该将逃逸的气体和尘埃卷成一条明亮闪亮的轨迹。彗星的尾巴总是指向远离太阳的方向，这是天文学中最可预测的模式之一。但天鹅彗星却没有尾巴，只有一层幽灵般的红色面纱，一动不动地悬挂在太空中，仿佛不受太阳风的影响。想象一下，一座熊熊燃烧的烟囱喷出巨大的浓烟，可当它以最大威力爆破时，却没有一丝烟雾逃逸到空气中。这就是天鹅彗星，它在不断喷发，却没有留下任何痕迹。更奇怪的是，风暴核心的固体部分几乎看不见，仿佛有什么东西在刻意将它隐藏起来。对于彗星研究人员来说，这种情况不仅罕见，而且几乎不可能发生。于是问题接踵而至，什么样的物体能够将自己隐藏在违背自然物理定律的雾霾之中？什么力量可以阻挡太阳风，像堡垒一样保护它的排放物？最令人不安的是，那红色雾霾里到底隐藏着什么？天文学家对天鹅彗星研究的越深入，就越觉得它难以理解。如果说围绕着天鹅彗星的深红色雾霾已经让天文学家感到震撼，那么他们接下来的发现可能会颠覆科学界曾经的所有认知。因为根据我们已知的物理定律，这个物体根本不应该存在。现代观测到的每一颗彗星都遵循着相同的可靠模式。当它靠近太阳时，热量会蒸发它冰冻的核心，水冰变成蒸汽，尘埃被释放出来，太阳风将其伸展成尾巴。活动越剧烈，尾巴就越壮观。但天鹅彗星却拒绝遵循这一规律。尽管它每秒排放70公斤二氧化碳，其巨大的云层却依然保持着怪异的均匀性，几乎悬浮在空中，就好像物体在燃烧却没有闪烁。科学家原本预计尘埃颗粒会散射光并形成巨大的弧线，但实际上什么都没有，只有一层沉默的红色面纱。
一位天文学家将其比作纯气体爆炸却不释放灰烬的火山，还有人称之为将废气排放到太空却不留痕迹的宇宙引擎。不管它是什么，它的行为与任何自然彗星都不同。更令人震惊的是它隐藏核心的大小。对于大多数彗星来说，原子核通常只有几公里宽，即使是传说中的海尔波普彗星，20世纪的巨彗星之一，直径也大约只有60公里。相比之下，天鹅彗星估计直径几乎达46公里，使其成为有史以来最大的流浪者之一。尽管质量巨大，它的固体主体却几乎看不见，隐藏在红色的迷雾中。想象一下，一个如山般大小的天体穿越我们的太阳系，其核心几乎有海尔波普彗星一半大小，却被比地球还宽的云层所吞没。当天文学家将最强大的仪器对准它时，却几乎看不见它，就好像它不想被人发现一样。这种矛盾让天鹅彗星显得如此与众不同，它既极度活跃，又难以被观测到，排放大量气体却没有尾巴，巨大的核心却很少反射发光，释放大量物质的身体却隐约难辨。这简直就是一个天文学悖论。一位科学家说，这就像看着灯塔的光束扫过海洋，可灯塔本身却沉没在海浪之下。那么，该如何解释这一现象呢？主流的自然理论认为，从天鹅彗星表面喷出的气体异常干净，几乎全部是二氧化碳，几乎没有灰尘。如果没有尘埃散射阳光，彗发就不会形成可见的尾巴。这是一个简洁的解释，但却引发了更多问题。为什么星际物体会携带几乎纯净的二氧化碳？什么样的外星环境能够创造出这样的构成？更深层次的担忧也随之而来。如果天鹅彗星真的排放了这么多二氧化碳，为什么太阳风没有把云层撕裂？它为什么能保持对称性？为什么它会像悬在某物上方的面纱一样静止不动？一些天文学家私下承认，它看起来几乎是稳定的、可控的，经过深思熟虑的。这有可能吗？官方说法是不可能，但我们的第一位星际访客奥默默不也曾以自然物体不应该有的方式加速吗？如果一个物体能够打破轨道力学的规则，那么另一个物体也许也能打破自然物理学的规则。因此，问题变得更加复杂。天鹅彗星仅仅是来自与我们不同的恒星系统的奇异遗迹，带有我们尚不了解的化学成分，还是另有原因？是不是某种被设计的看起来像彗星，但运行原理却不为我们所知的东西？无论事实如何，有一点是不可否认的：天鹅彗星不仅仅是另一个宇宙异常现象，它直接挑战了我们对宇宙中自然含义的定义。当天鹅彗星首次出现在天文学家的屏幕上时，人们立刻兴奋起来。预测显示，它可能会成为10年来最明亮的天体之一，甚至可能与我们夜空中金星的光辉相媲美。各大媒体纷纷将其称为世纪彗星，一座让全世界为之惊叹的灯塔。在短暂的时间里，它确实不负众望，一夜又一夜，报道证实了天鹅彗星的亮度在不断增加，它以惊人的速度变亮，甚至比专家预期的还要快。对于天文观察者来说，这就像是在见证历史的诞生，宇宙火炬正在被点燃。然而，就在人们的期待不断升温时，疑虑也悄然袭来，亮度曲线开始趋于平稳，然后逐渐减弱。望远镜捕捉到了细微的不规则现象，光度的变化、锯齿状的下降，以及令人费解的不一致现象。原本注定会是一场精彩的演出，却变成了一个谜团。它既不像垂死的彗星那样逐渐暗淡，也没有像预期的那样变得更加明亮。它的行为就像是处于两种状态之间，既活跃又隐藏。随后，核心问题被揭露：与普通彗星不同，天鹅彗星并没有保持完整，其核心深处出现了碎裂的迹象。但它不像脆弱的冰块被太阳热量击中后那样崩解，而是以令人毛骨悚然的精确度、缓慢、刻意、可控的方式分离。矛盾之处在于，这些碎片并没有崩塌沉寂，而是保持着活跃。通常情况下，一旦彗星分裂，其碎片会迅速失去能量，挥发性物质蒸发殆尽，只留下冰冷、黑暗的碎石。然而，天鹅彗星的碎片却拒绝消亡，它们不断排放二氧化碳，闪闪发光，仿佛每一片碎片都蕴藏着自己的能量源。这不是一次普通的分裂。这个问题很快引起了广泛关注：这是自然的衰败，还是某种人为的故意行为？官方渠道的沉默更增添了神秘感。有关天鹅彗星不同寻常的组成和内部结构的数据似乎被延迟公布，
在业余爱好者社区注意到这些奇怪之处很久之后，这些数据才零零碎碎地流出。天文学论坛上流传着各种谣言，航天机构是因为这些细节听起来太过离奇，令人难以置信而不愿分享，还是有什么事情被故意隐瞒？无论如何，故事已经发生了改变。原本应该是一颗耀眼夺目的彗星，如今却变成了一座谜团重重的堡垒。这个机构承诺了卓越，但却带来了矛盾。这是一个显而易见的宇宙访客。科学家们凝视着这片血红色的雾霭，不禁自问：如果天鹅彗星隐藏了它的真实本质，那么面纱背后究竟隐藏着什么？对于天文学家而言，意识到这一点的瞬间，着实令人不寒而栗。天鹅彗星并非只是从太阳系边缘向内漂移的又一个冰体，它穿越太空的路径讲述着一个截然不同的故事。与绕太阳以漫长而缓慢的循环运行的彗星不同，天鹅彗星的轨迹暗示着某种非同寻常的事物，一个或许根本不属于我们太阳系的天体。在轨道力学中，一个数字便能改变一切。天鹅彗星的速度和倾角极大，以至于一些分析家开始私下猜测它的运行路径是双曲线，这是一种不会闭合的轨道，意味着它会进入太阳系，然后永远离开。倘若果真如此，天鹅彗星便不会再次来访，它就像来自星际深邃黑暗中的一位过客，来过一次便不再回头。这使得天鹅彗星成为了罕见的存在。此前，人类仅确认过2次星际访客。2017年出现的奥莫莫彗星既长如谜，其奇怪的加速度至今仍引发着争论。2019年出现的鲍里索夫彗星则是更为典型的彗星，让怀疑论者放下心来。然而，天鹅彗星却与它们都不一样，它体型庞大，化学成分奇特，其行为方式与任何已知模型都不相符。于是，世界各地的天文台都冒出了同一个问题：它从何而来？其化学成分提供了一些线索。与大多数以水、冰和尘埃为主的彗星不同，天鹅彗星排出的几乎全是二氧化碳。要积累如此多的二氧化碳，它必定是在极其寒冷的环境中形成的，距离其母星非常遥远，甚至连水都成固态。不妨想象一个比冥王星更寒冷的世界，一片冰冻的荒原围绕着暗淡的恒星，二氧化碳像石头一样堆积着。如果碰撞使其中一个冰冷世界破碎，碎片就会被抛入星际空间。经过亿万年的漂流，也许其中一块最终来到了我们身边。这是一种较为稳妥的解释，即天鹅彗星可能只是外星冥王星的一块碎片，是来自另一个星系的流浪遗迹。但当考虑到迄今为止星际访客出现的顺序时，故事就变得有些微妙了。首先是奥莫莫，它与众不同，体型娇小，还打破了运动规则。接着是鲍里索夫，它中规中矩，让人安心。而现在的天鹅彗星巨大、神秘，化学成分极端，是一个难以用巧合来解释的异常现象。它给人的感觉就像是经过精心策划，先有一个微妙的开场，再抛出一个让人安心的诱饵，最后出现一个故意制造的奇怪物体，一个大到无法忽视的异常。一些科学家认为这只是在寻找规律，而另一些人则悄悄承认，很难不把这些星际访客的到来视为引领我们走向某个方向的宇宙线索。这种可能性引发了更深层次的问题：如果天鹅彗星只是银河系中数百万颗星云中的一个碎片，那么还有多少这样的碎片未被我们注意到呢？我们是幸运地发现了这块巨大的红色星团，还是不幸地被它暴露了呢？目前的探测工作仍处于初级阶段，我们险些错过奥莫莫，直到它消失才发现。鲍里索夫之所以被发现，是因为它活动剧烈，天鹅彗星则是因其会发过大才进入我们的视野。那么，对于那些更暗、更安静、不会透露任何信息的物体来说，这意味着什么呢？它们是否早已悄无声息地侵入了我们的太阳系？这种想法让天文学家们感到不安，尽管他们不愿承认。我们所处的太阳系就像银河高速公路上的一条开放车道，没有围墙的保护，星际碎片可以自由游荡。一旦意识到太阳系只是无尽未知交通中的一站，那种认为太阳系是我们受保护家园的舒适感便会消失。然而，关于天鹅彗星的化学反应仍存在许多疑问：为何它如此富含二氧化碳？为何它的光芒难以预测？这种奇怪的现象是指向一个由冰冻气体组成的外星摇篮，还是某种人造的东西？
一个乍一看只是为了模仿自然而建造的系统，还有出现的时机问题。几个世纪以来，人类一直用望远镜观测星空，却从未证实过有星际访客，但在短短几年内就出现了3个。这仅仅是因为我们的探测能力提高了，还是真的有大量物体涌入我们的太阳系？如果是后者，为什么偏偏是现在？这是巧合还是某种信号？如果天鹅彗星是一个信使，不管是有意还是无意，它那沉默的深红色面纱可能不仅仅是一种异常现象，而可能是我们才刚刚开始解读的故事的最新篇章。这个故事不是用文字书写的，而是由来自星星的神秘物体构成的。到目前为止，关于天鹅彗星的官方说法是，它是一个极端但仍然自然的访客，是一颗在严寒中形成的星际彗星，排出的是二氧化碳而非水，被深红色的雾霾所笼罩。这是一种安全的解释，合乎逻辑，令人欣慰。但天鹅彗星的故事听起来并不自然，它感觉像是被安排好的，其核心比预期的要大得多，但却隐藏在迷雾中。它的尾部有微推力脉冲波动，22554年的公转轨道更是让它成为另一个异常现象。与此同时，3I 阿特拉斯沿着双曲线轨道到达，这一系列巧合让许多天文学家和天文爱好者打开了想象的大门，曾经被认为不可能的理论也开始涌现。最普遍的一种观点是，天鹅彗星不是一个单独的探测器，而是一个类似宇宙种子船的运载器。它的尾部可能不是自然排气，而是一种受控的排放，将微小的有效载荷分散到太阳系内部。它不仅可以完整的生存下来，还可以被设计成在恒星附近散布信息、传感器，甚至生命。大自然在地球上利用孢子和种子传播生命，那么先进文明是否也能将同样的原理应用于宇宙呢？还有出现时机的问题，为什么2017年是奥莫莫，2019年是鲍里索夫，现在3I 阿特拉斯和天鹅彗星又一同出现？美国宇航局和欧洲航天局承认我们的探测能力还不够强，但这些天体突然聚集出现的情况让人感觉像是有意为之。一些天文学家坚持认为这只是因为我们的探测能力提高了，而另一些人则看到了这些物体有组织的穿越恒星系统的可能性。猜测还不止于此，一些理论家认为天鹅彗星的行为就像一个盾牌或面具，巨大的红色罩子喷出气体，却隐藏了核心，阻挡了我们在它最接近时的直接观察。如果它是天然的，那层面纱就是化学物质；如果它是人造的，那么这层面纱可能是伪装、等离子体和气体雕刻而成，用于偏转传感器和阳光。就连哈佛大学的阿维勒布博士也曾公开主张，奥莫莫可能是由辐射压力推动的外星探测器。既然一位受人尊敬的天体物理学家都能严肃地讨论这样的假设，那么我们对天鹅彗星天体产生同样的疑问又有何不可呢？尤其是当它的行为与彗星不符的时候。进一步思考，如果天鹅彗星根本不是一颗彗星，而是某种曾经的技术的退化残骸呢？这是一台非常古老的机器，唯一留下的证据就是排放到太空的气体。它的船体隐藏在精心设计的彗发之下，在我们的望远镜看来，它像冰和尘埃，但实际上可能是星际构造体的外壳，在星际间静静地漂流。是的，这些想法很疯狂，但天鹅彗星迫使我们去思考这些不舒服的问题。我们可以驳斥那些极端的理论，用自然的解释来安慰自己。也许这些答案是正确的，但矛盾仍然存在于每个数据集的边缘。天鹅彗星的中心存在着一个悖论：一方面，科学为我们提供了可行的模型、化学成分、极冷起源、特殊的排气现象；另一方面，整个故事感觉太过戏剧化，太过刻意。直到天鹅彗星天体绕太阳旋转并再次消失在黑暗中，没有人能够确切知道答案。也许这是最可怕的部分，因为如果它的秘密被锁在那层深红色的雾霾中，我们可能已经在不知不觉中看到了外星技术或某种生物。天鹅彗星究竟只是一颗具有奇怪化学性质的彗星，还是一件斗篷、一种伪装、一个无声的信息传递者？事实是我们不知道，而这个未知数可能比天鹅彗星本身还要大。最后，天鹅彗星拒绝被我们归类，它太大而无法忽视，太奇怪而无法解释，太神秘而无法消除。它来自群星之间的黑暗，可能很快就会离去，只留下一堆疑问。
但有一个令人不安的想法：如果天鹅彗星和3I 阿特拉斯只是个开始，那么还有多少彗星正在冲向太阳系呢？这个故事的下一章可能会更加精彩，因为我们接下来的发现会让这个谜团更加深刻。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分享你们的想法与观点，我们下期再见。